各位来宾，各位在座观众，大家晚上好，非常欢迎大家莅临新光戏院大剧场欣赏《华丽之音回香江》。嗱，我哋今晚嘅演出咧，系由深圳丽音曲艺院阿华女策划及统筹。我哋今晚大会安排咗七首曲目送上俾大家欣赏嘅。第一首曲目系《断桥》，取材自《白蛇传》其中精彩嘅一幕。为我哋演唱呢一曲嘅系一对夫妻档，佢哋就系王志明、梁暖、严抗丽，为大家送上呢一曲。我哋热烈掌声，有请两位。摆脱世俗心乱，
Go!
我良心地光明，陈不染啊！
风送送回桥边，牛郎会见一女仙，恩是恨，恨是怨，恩爱苦。
开半酒，贴香烟一分爱百年。